冬天呢，宝宝越不出门，越容易不舒服，像偶尔会开始有小红点，更容易感冒咳嗽。这主要是空气不流通，很多家庭呢不开窗，空气质量差，很容易出现皮肤和呼吸道问题。特别是比较敏感的宝宝，有条件的强烈建议配一台空气净化器。空气净化器可以应对宝宝最担心的2个问题：一是室内家具可能带来的高甲醛 PVOC， 尤其是离地半米高，正是甲醛浓度最高的地段；第二，能把空气中的有害菌群病菌量控制在健康的范围。不流通的室内，大人进进出出，很容易有外来的污染。净化器可以做到的高消杀，对宝宝呼吸道和皮肤是非常友好的，适合宝宝、宝妈一家人的净化器，我会比较推荐塔式机型。空气呢经过层层过滤，净化效果会更好。咱们选的话呢，要重点看机器重量，越重代表净化 VOC 甲醛有害物质的能力越强，而且能使用的时间会越久。第二个要看消杀，我建议是选全风道覆盖的 UVC 紫外消杀。宝爸宝妈们买之前呢，要看看机器对 H1N1、大肠杆菌这几种宝宝担心的病菌去除率能不能到99%。想要捎作业的，可以考虑352这款有母婴级认证的净化器，性能呢，甲醛能到728立方米每小时，可以消杀9种常见的细菌病毒，每小时净化512立方米的异味。放在宝宝房间，整个去味效果很迅速。那在晚上的时候呢，这种大风量的设计，在睡眠档的时候呢，也几乎静音，而且净化效果还很好。最后还是建议每天呢带宝宝户外接触冷空气，对于呼吸道刺激还是很有益的，对于抵抗力也有帮助。选择空气质量良好、阳光充足的环境，坚持每天户外活动，更多的感官刺激也有助于宝宝的成长发育。